当初在内地立业沙仑生活馆门口定来起香，由沙仑路文史关怀协会理事长吴祥喜、商务干事吴本，以及处处吴兆条等人带领五十多位社区，以及虎尾科技大学的学生志工祭拜天地，随后也波头象征性的卡片完成仪式。三盘啊！今年诶，咱一百零一年吼，向咱文化处吼来争取一个迎泽点，就是要将咱北平这五景吼五景啊，全部拢来整理。即目前吼，迄厝顶拢破，涂骹都结，拢会入水。为着要抢救三轮社区有八十年历史诶三合院，众人通力合作，将破损老厝内部诶杂物来甲搬出。希望未来整修完成了后，成为社区办理文化展览以及保存农艺传文物的场所。咱九月中旬以前，吼，达到有咱专业技工啊来啊做，看厝顶、个屯土兼窗仔门水电的配安尼，会来做未来吼，有伊个功能就是做咱社区和咱做公益的展示空间。今年沙崙路文史关怀协会向县府文化处来经费补助，办理社区志工训练，破损老厝内部的修建。透过众人的力量的协助，未来除了为这座八十年历史的三合院注入新的生命，提供游客甲社区民众推动地方文史的起点，也让生活馆会当发挥更加大的功能。记者黄龙宽采访报道。